民主自由从来都是由自己去争取的，我们不可以继续被香港共产党欺负，我们不可以被香港高官掏空我们一亿的库房。未来即将美国会为香港人权民主法去讨论去立案，我们希望用香港人的声音去话给全世界听，我们需要这条法律去制裁出卖香港人的高官。Free Hong Kong! Fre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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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ng Kong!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以香港人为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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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不希望每一次游行之后都是立即回家，立即安于家中。所有的焦点放在中国上面，而香港的高官不断地出卖香港的民主自由、香港核心价值，令到国际开始不再相信香港，以为香港是中国的一部分，以为香港和中国没有分别。但事实不是，我们有很高的人民的质素，我们有很坚强的意志去对抗中共。我们要告诉全世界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以香港人为荣。以香港人为荣。以香港人为荣。希望各位支持者可以今晚同我哋一齐上到去美国领事馆，我哋要话俾全世界听，我哋唔可以再被港共嘅高官去欺负，我哋需要去反抗。中国的官员是不会再听取香港人的声音，很多人就此放弃，就此难感，但是我们需要继续捍卫着香港人的尊严，我们要继续对抗中共的侵略，但我们要用更加有效的方法，因为香港政府已经不会再听取香港人的声音，我们需要将香港人被中共侵略的事实放上国际，中国明显违反中英联合声明，一地兩檢就是最好的例子，中英聯合聲明已經保障了香港人的地位，是不容許在50年之內去更變的，但是中共竟然在香港西九龍一帶地方裏面去挖出然後使用這個中國法，這個明顯是違反中英聯合聲明的證據，我們要將所有中國共產黨出賣香港人的事件擺上國際，我們要將所有的壓力放在中國共產黨上面，香港人要堅持，不可以放棄。 Hong Kong is not Chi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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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ree Hong Ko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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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ree Hong Kong!
亡的話，我哋香港人的下一代將會完全冇曬未來。我哋唔可以再做一個自由的人，我哋會變曬做所有負債的身份。我哋唔可以繼續被香港的政府去出賣我哋香港人的利益、香港人的核心價值。我哋需要將香港人被中共出賣的事件擺上國際。我不希望今天的遊行就此結束，我們香港獨立聯盟將會於遊行結束之後上到去美國領事館，要求美國盡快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去立法。我們需要制裁出賣香港庫房的高官，凍結他們在外國的資產。去買大陸的沙去倒落海，去製造一個我們預想不到的他所謂的人工島的區域。如果這件事誠實的話，我們香港人即將會負債，我們未來下一代全部都需要為中國共產黨還債。我們不可以讓這件事發生。接下來美國即將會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去立法，我們很希望用香港人的聲音告訴美國政府，我們需要這一條法例去制裁出賣香港人的高官。我哋香港獨立聯盟呼籲今日嘅支持者，我哋去到今晚，我哋會上去美國領事館，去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去發聲。我哋要用香港人嘅聲音去要求美國政府去正視呢件事件。立法之後，我哋需要將所有出賣香港人嘅高官，包括段地波、林鄭月娥、梁振英，佢哋種種出賣香港人嘅事件擺上國際公審。我哋唔可以俾佢哋逍遙法外，出賣完香港人之後移民去第二個國家，然後可以有個幸福的生活，我們要追究到底。所以我們今天我們完成了遊行之後，香港獨立聯盟將會上到去美國領事館，我們需要用香港人的聲音告訴全世界，我們不再受共產黨控制，我們需要香港人權民主法去對付出賣香港人的高官。林鄭黨我們不要，三權分立，香港黨大家好，三權分立，英式法治，發展公義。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林鄭即將用一兆一萬億嘅庫房去為大陸去買幾十倍價錢貴咗嘅沙去倒落海，做一個我哋預見唔到嘅人工島。如果呢件事發生，我哋下一代將會世世為娼，代代為奴，我們會變成一個負債的香港身份。我們不可以讓這件事發生。接下來美國即將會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去立法，我們很希望用香港人的聲音去告訴全世界，我們需要這一條法例去制裁林鄭月娥。我們不可以讓現在的特首去將我們的庫房掏空。我們香港獨立聯盟呼籲所有支持者今晚上到去美國領事館，
我哋会喺门外嘅集会，我哋会用香港人嘅声音向世界表示，我哋需要去反抗，我哋需要制裁出卖香港人嘅高官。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Free Hong Ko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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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林鄭月娥即將用一兆嘅庫房去為大陸去買沙，去倒落海，做一個我哋預見唔到嘅人工島。林鄭月娥即將會將所有香港人變成負資產。當我哋冇曬嘅，我冇曬所有庫房金錢嘅時候，我哋就會俾中共去魚肉，去當我哋奴隸去還債。我哋絕對不能夠繼續被中共操控。我哋需要用香港人嘅聲音去話俾全世界聽，我哋需要反抗。美國即將會為香港成立香港人權民主法。我哋需要用香港人嘅聲音去話俾全世界聽。我哋要用呢條法例去凍結林鄭月娥嘅資產。香港獨立聯盟將會今晚去到美國領事館門外有個集會，我哋需要向全世界去正視，去供出呢一個賣港嘅高官林鄭月娥。我哋唔可以就咁遊行完就此罷休，我哋需要做更加多嘅行動去話俾國際聽，話俾香港政府聽，我哋唔會妥協，我哋唔會就咁遊行完就算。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以香港人為榮。所有香港人今日一齊同我哋去到美國領事館，我哋需要向世界宣示，我哋唔會放棄。我哋要求美國政府盡快為香港立人權民主法，我哋要用人權民主法制裁林鄭月娥。我哋唔可以俾佢哋出賣香港庫房，我哋唔可以變成負資產嘅香港。我哋要向世界宣示，我哋要反抗。貿易戰即將將所有焦點擺喺中共政府上面。我哋唔可以俾呢件事發生。我哋香港人有我哋嘅質素，我哋香港人有我哋需要爭取嘅民主自由。我哋要話俾全世界聽 ，Hong Kong is not China。Hong Kong is not China。我們現在是怎麼捅的警察好像幫忙
起嚟攞地皮，成全城嗰度停！屌你老母啊！你停我地停，講咗噶啦！你冇推我，你都冇推我，我冇顶到你。而家你停我哋停，我梗系冇顶到你啦。
我哋要向國際宣揚，我哋需要香港人權民主法。屌柒你老豆啊！咩啊？再起身！咩啊？你知唔知你屌嘅垃圾花容許翻？你有冇臭屌？咁追翻人啊嘛！手機啊！紅哥你柒蠢咩啊？咩屌啊？請大家係又係公民講。啊！左手邊，擺喺做人啊！香港人香港大陸話大陸啊，林家蠢！係一個邊錢又得，我哋係。你叫啲老豆先啦！左手邊，請大家係。你叫啊！我一個鳩你一字，去福樹街一號啊，林家蠢！就係變咗啊，縮骨一季噶啦，請大家係喺左手邊行入去啊，公民廣場啊，同埋嗰啲已經嚟咗嘅人咧，係集會。遮住我哋嘅鏡頭啊！各位，我哋係上一份專業先，我哋左手邊，簽個名，係要求徹查沙中線同埋不要金文島。我係香港獨立嘅民主陣營陳家驅。左手邊，我哋今日香港人非常之憤怒，因為我哋見到香港嘅官員，佢哋唔重視，佢哋唔重視香港庫房，佢哋掏空我哋一兆嘅資產，去向中國去。高價購買沙石去填海，填一個我哋唔知成唔成功嘅海。我哋唔可以俾我哋下一代變成負資產，我哋唔可以犧牲我哋上一代所擁有嘅、所留落嚟嘅努力。香港獨立平民今晚將會上到去美國領事館，我哋呼籲所有支持者、所有同行者，我哋唔可以就咁樣遊行完咗就翻屋企，我哋會上到去美國領事館，要求美國提出嘅香港人權民主法盡快兩黨投票去通過，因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將會去對付一啲出賣香港人嘅高官，佢哋可以凍結林鄭月娥嘅資產，佢哋可以禁止佢哋進出佢哋相關嘅國家，我哋唔可以就咁樣遊行完咗之後就解散就翻屋企，我哋需要做更加有效嘅方式向國際宣示我哋香港人對中共的反抗，我哋唔可以俾林鄭月娥掏空我哋嘅庫房。就此呼籲，我哋今晚稍後嘅時間會一同上到去美國領事館，我哋會打一個集會，要求美國政府盡快為人權民主法盡快投票通過，去制裁、去凍結香港出賣香港人嘅高管嘅資產。我希望。支持的市民，我希望想反抗的市民和我們一起堅持下去，上到去美國領事館，我們會在這裡聚集一段時間，我們會聚集我們支持者，稍後的時間我們會上到去美國領事館，我們需要向全世界宣揚中國共產黨對香港的侵害，我們需要告訴全世界聽，我們香港人並不懦弱，我們需要香港人民主法去制裁出賣香港人的高官，我們要凍結林鄭月娥的資產，希望各位可以今晚和我們一起上到去美國領事館，我們不可以每一次被港共欺負、被港共出賣之後遊行之後回家，我們不可以就此算數，既然美國將焦點放了在對抗中共身上，既然美國政府願意為香港立一條人權民主法，我哋香港人絕對唔可以坐視不理。民主人權從來都係由自己爭取翻嚟嘅，我哋唔可以期待美國政府可以完全替我哋做曬所有嘅工作。香港人需要聚集起嚟，如果我哋有足夠嘅聲音，我哋可以俾到美國政府知道，我哋需要呢條法例嘅決心，我哋需要去話俾全世界聽 ，Hong Kong is not China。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Hong Kong is not China. 我哋需要美國政府盡快通過人權民主法，去制裁出賣香港人資產嘅高官。我哋唔可以再見到團地方，我哋唔可以再見到林鄭月娥，唔可以再見到梁振英，佢哋一次又一次咁樣出賣香港人嘅核心價值，然後可以未來嘅時間移民去第二個國家，可以去享受嘅幸福嘅生活，可以退休。我哋唔希望再見到。公平的事發生，我們要爭取香港的公義，一定要用香港人的聲音，
美國即將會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去立法，我哋需要用香港人嘅聲音聚集我哋嘅努力，聚集我哋嘅人，聚集我哋嘅意志，去話俾美國政府聽，我哋需要對港共全面嘅反抗，我哋全力支持美國政府去通過香港人權民主法，希望各位同道人，希望各位可以去聲援我哋今次嘅集會，我哋喺度會聚集一段時間，我哋稍後就會上到去美國領事館。喺左手邊，你哋會出。我講多兩三分鐘，因為仲有人問我。OK， 得。參加最終嘅集會，大家。我抱住，你未俾多三分鐘，因為都唔係講上嘅簡短集會，三分鐘，先得。今日有幾多人嚟㗎？請大家係。我哋是一班香港獨立的支持者，香港獨立的支持者從來都是受到香港政府的鄙視打壓，他們取締民族黨，他們用不同的方式，他們用不同的方式去打壓我們的言論自由，去打壓我們脫離共產黨的意志，每一次用傳媒去抹黑都是香港的獨立的支持者去承受，每一次都是用香港獨立支持者去背上污名，去令到其他同道人覺得我們是搞事分化我們，令到我們不可以聚集到我們適當的聲音。但我想告訴各位聽，支持香港獨立是我們年輕人最希望擁有的民主自由的夢想，因為我們意識到如果我們不真正脫離香港共產黨，我們永遠沒有辦法擁有一個正確的民主自由，我們永遠沒有辦法可以一人一票選到我們想要的領導人，我們沒有辦法可以普選到我們的立法會。現在貿易戰即將會去到將全世界的焦點放在中國共產黨委弱的身上，美國政府即將為香港人權民主法去做立法，我們需要聚集香港人的聲音，告訴美國政府聽，香港人是歡迎，是需要這條法例，我們需要去對抗香港共產黨。我希望所有同道人，無論你是不甘於你所喜好的候選人被 DQ， 無論你是不甘於你所喜好的政黨被取締，無論你是不甘於香港的庫房即將會被掏空，無論你是對香港未來充滿盼望，亦或你對香港共產黨、中國共產黨的同行，我希望你們今晚可以同我們有同一個目標，就是我們不希望遊行完之後就此結束，我們想用香港人的聲音向國際宣揚，向美國政府反映，我們需要有一個香港人權民主法，我們不可以被林鄭月娥掏空完庫房之後最後可以移民去第二個國家去享受個幸福的生活，我們需要用香港人權民主法去凍結林鄭月娥的資產，令到她可以掏空我們香港人的庫房，不可以掏空一兆的庫房。